老公，咱俩结婚的时候，我前男友能来不？你没事吧？咱俩婚礼上你让他来呀、啊？那不纯扯毛老子吗？我跟你说，就这婚礼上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。人家都诚心诚意来的，说要随份子。不是我那个脸是鞋垫子啊，让你搁这让你搁这嘎嘎踩啊！我婚礼上他能来吗？我差他那个仨瓜俩枣的。但他说他要随50万份子钱。随的多少？50万？怎么的？他仨人让你看着了，他随那么老些啊？他凭啥他人家是随50万呢？人有钱呗，人家50万就跟你兜里那一毛两毛似的。那你怎么跟我结婚了呢？你跟他多好啊，那就那么有钱呢。哎呀，你就说能不能来吧，老公。那你这玩意儿你咋整啊？你让他过来呗。其实我跟你说，媳妇，那钱不钱的呀，其实都无所谓，主要是人多点才不热闹。那你刚才不还说面子不面子啥的吗？你这个人有时候就太肤浅了，知道不？我跟你说，他要是能来，那就是给我脸了。到时候看点，把账上了，别上账。哎呦我的妈！来吧。